同志们、朋友们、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大家好。冬至阳生，岁回绿转，在这辞旧迎新的美好时刻，我在北京向大家致以新年的祝福。2023年，我们接续奋斗，砥砺前行。经历了风雨洗礼，看到了美丽风景，取得了沉甸甸的收获。大家记住了一年的不易，也对未来充满信心。这一年的步伐，我们走得很坚实。疫情防控，平稳转